上次迷你盆泡水后的状态我录完了，但是一直没有剪出来。今天呢更一个后续，当时有朋友数了一共是29盆，后来呢我没有录那么多。开始爆花名：吉娃娃、冰魄、粉水晶、粉蓝鸟、晨露、奶油美人、抹茶、汤圆、 AK、 桃蛋、两盆小杂交、两年的熊掌、年纪最小的冰玉、羊脂球、暗纹女王、左边双花右边是杂交、一颗小灯泡。最后提醒大家一下，凡是养了这些小可爱的，夏天的时候一定不要离着玻璃太近了，它们实在是太小太脆弱了，高温一晒，这个盆子太烫，直接就会被烤死。